此作为轻狙爱好者，我想没有人不喜欢吧。特别玩阻尼就特别喜欢甩，而且手感也是轻狙的佼佼者。这局游戏碰到熟人，对面是上把认出我的，所以这把肯定轻点玩。2号位置不适合抢虎口，直接去藏经阁。什么都能研究出来。去小道架小旋下来的，看会不会前顶。没有脚步，放心往藏经阁上，因为是狙击，尽量让自己有障碍物。开镜步刷新俯瞄也能拼位置。给你干 A 抽，你小道直接上，不要在后面蹲着了，干 A 掉。小道口有一个掉，这个 B 了，你们下吧。果断丢包拿人头，队友中路掉了，不知道哪里打的也不说话。这根本不是中路掉了吗？在这，一冲掉的，完全靠自己听脚步。像现在这样没有位置怎么玩？可以选择看队友位置，但是我大多数都去打藏经阁。队友选择打 A 这把，看来稳赢一半。迅速拿信息位置，不要后面狂架狙或者去中路架。藏经阁位置是狙击最好打 A 的点，只要控制身位，一般来说3个都可以打到。直接带走。由于对面掉了3分，注意中路会不会顶出来。藏经阁要注意的点就是中路，还有雷可以后时间丢这里。这把藏经阁被卡住小道，没队友去，看来被死守了。刚 B 可以抽一手。干 A 干 B。中路都是后点位，这种局危险了，所以要开始运营一下。全掉，不要问为什么，因为我没有往前顶。虽然这一把我也不知道怎么顶，跟你们说的话，没有听到脚步。这把队友也在后点，所以我们慢慢玩。小心手雷。这队友你看，就等在后面吃人头的，全部是这里中路后面等着。所以都在后点位耗时间，那我们尽量不要上太快，队友不会补枪的。一通咱们等一下能捡一个的，不用着急。OK， 他中路不管，这个 B 马要掉，然后我们 B 通马上能吃一手，直接去 B， 不用管队友了。这一个应该是在刚 B 或者是在大坑里面的那一个。这一个。他家你看队友直接跳他家了，那肯定是 A 包了，不用管了。这时候队友他家被打，那肯定要直接来。他们家70，他们家。注意对面是步枪，才能拉大身位。最后一把比较有意思是，最后居然我一把没掉。咱家去了一个，保卫被对面差点完了。咱俩直接偷 B。队友迅速掉对面跟我狂绕，进步加鬼跳，对面没声音，所以只能拉时间差。这一个在这里。好吃。